在十分偏僻荒凉的地方，一间自建的简陋农舍里，小美独自一人生活在这里。家里没有电，也没有天然气，找不到任何的现代设施。她把菜倒进秘制汤锅里，诡异的是，里面飘出的却是像干冰一样的气体。她正想用刀切菜，却怎么也切不动，用手摸了摸用钝的刀身，又拿起唯一锋利的一把刀切起来，随即重新放了回去。她把菜倒下去继续搅拌时，天空不停传来声波噪音。从没听过这种声音的小美痛苦地捂住耳朵，突然像是什么东西坠落了一样，整个房子震动摇晃起来。小美直接摔倒在地上，阁楼上的灰尘掉落下来，直到那个声音消失，小美也缓了好久。她看向顶上的阁楼，慢慢爬起身，小心翼翼地来到窗外查看。这时她惊讶房顶砸出个大窟窿，缓缓把头缩回。小美决定爬上楼梯查看。她慢慢推开阁楼门，拿起一旁的烛火灯。她爬到上面，环顾四周，看向右边时被吓了一跳。一阵阵诡异的声波传来，从没见过这种东西，小美